佛教要说它里边也有无神论，我猜很多人听到这句话之后的第一反应一定是胡说八道。要不是看到说这话人的名字，我也是绝不相信。佛教里竟然也有信奉无神论的。这支信奉无神论的佛教分支不但古老，而且人数众多。既然我在之前的视频里主张学习周易要用无神论的方法，可以说孤证不立。在周易里找无神和在佛教里找无神一样，都有点误入歧途的味道。在这个视频里，我们就来看看佛教里的神和无神到底是怎么一回事吧。首先声明，这个视频里依据的所有有关佛教的论述，均摘自已故国学泰斗季羡林先生于1995年刊发在《学术吉林》卷4上的文章《弥勒信仰在印度的萌芽》。在文章的开篇，季先生首先介绍了印度早期佛教对佛的想法。佛教很早就有多数佛的想法，佛徒认为并不是仅有释迦牟尼一个佛，他不过是在无数劫波中降生人间的一系列佛陀之一。佛教徒最常讲的是7佛，以后又讲24佛。佛的数目越来越增多，到了大乘，数目已经是无边无际，多如恒河沙数了。佛教发展的一条重要路径是小乘向大乘过渡。在此过程中，弥勒信仰起了变化。在小乘和大乘之间，共同的做法是都认可和信奉弥勒神灵，但具体到信奉的方法却不同。小乘只是礼拜，而大乘却是狂热的崇拜。如果只是用中文的崇拜来理解，大乘对弥勒没什么不对啊。但季先生特别附注了中文崇拜所对应的英文单词是 CULT， 懂英文的朋友应该一眼就明白了。这种崇拜已经超出了必要的理性，而达到了狂热邪教的程度。为什么大乘会如此狂热呢？这里要讲一下大乘的起源和发展。季先生把大乘的发展分为2个阶段，原始大乘和古典大乘。这2个阶段相距可能有200-300年，原始大乘在前，其特点是：第一，使用的语言是混合梵文；二，经典作者无名无姓；三，教义内容在小乘中逐渐孕育，由量变到质变。而古典大乘的特点是：一，使用语言只有梵文；二，经典的作者一般有名有姓；三，教义内容是不同程度的成熟的崭新的大乘思想。原始大乘萌芽于公元前3-2世纪，令其萌芽的内部原因是统一的大帝国孔雀王朝已经瓦解，又回到了合久必分的阶段上。同时，外族希腊人、贵霜人依次入侵，在意识形态内，过去的宗教，无论是婆罗门教还是佛教，都已经不能满足人们的宗教需要。人们感觉到有必要找一个个人的上帝或者天老爷来加以崇拜。这种需求的根源是，只有在人间经历了大帝国或大皇帝，天上才能有一个一神的上帝或者天老爷。这句话的意思是，把人间已经见过、经历过的美好大帝国、大皇帝观念投射到天上，认为完美中的天上也应该是这样。印度此时还沉浸在对大一统孔雀王朝的缅怀中，正具备这个条件。这样的上帝比非人格化的空洞理论对有宗教需要的老百姓来说要好一些。在这样的氛围中，婆罗门教预言末日来临，佛教昌言大法轮亡，人心惶惶，朝不虑夕，人们需要一个救世主。人们需要救世主，救世主就必然会出现。首先是小乘内部的部派出现了分歧，说一切有部逐渐神化释迦牟尼，给他捏造了许多神奇的故事，在他头上放上圣光。这样一来，无论多么神奇的故事，总会有漏洞，存在被人攻击的可能性，实际上是对佛的一种污蔑和丑化。因此大众部不同意这样做。大众部认为佛本身是超验的，完全超出尘世的，没有任何不完全不纯洁之处，它是全知的、全能的、无限的、永恒的，永远引入出神状态之中，永不分神或沉睡。换句话说，佛的神力已经超出了人类语言所能描述的极限，比你能想到的神奇还要神奇10000倍。
就这样，佛成为一个宗教信仰的理想崇拜对象。至于约在公元前500年降生在大地上的历史人物佛陀释迦牟尼，他是超验的佛陀幻化出来的，是他送到世界上来教育居民的一个虚假的生物。一方面，大众部努力崇拜佛的非世俗性，同时又试图增加他对平民老百姓的有用性。这就是说一切有部和大众部对佛陀形象的分歧。不知道你听明白了没有？也就是说，大众部认为佛是佛，佛陀是佛陀，佛陀释迦牟尼只是佛派下来的一个代表，这个代表是有本事不假，但他的本事和真正的佛比差远了。照这种逻辑，佛可以派释迦牟尼为代表下界，当然也可以派出别的代表下界，但说一切有部却直接把历史人物释迦牟尼神化为佛，不用等什么别的代表了，压根没有，佛陀释迦牟尼就是唯一的佛。对于处在水深火热中的老百姓来说，已经存在的释迦牟尼不管用啊，人们本能的幻想出现更管用的佛代表，因此大乘的这种思想在小乘的大众部内逐渐发展起来，大约300年后发展成为大乘。正因为大乘的兴起，佛教才真正从无神论转变为一神论。有人也许认为这是怪论，小乘既然是宗教，怎么还能是无神论呢？人们有权利这样怀疑，但是事实毕竟就是这样。释迦牟尼自己并不承认自己是神，连教主都不是。他遗言说，他死以后以法，也就是教义为师，僧侣不礼拜佛，修真养性，全靠自己努力，不架神力，不架外力。早期佛典中讲到一些婆罗门教的神，比如大梵天、天地释之类，但毫无膜拜之意，不过把他们拉来当作佛祖的侍从而已。上面这一段话可是季先生原文章说的，我是没敢增减一个字的。但现实世界很残酷，随着大一统王朝的瓦解，内忧外患，水深火热，把老百姓肆意蹂躏时，有宗教需要的人们感到需要有神，而且需要一神，一个上帝，一个天老爷什么的。于是一神论就作为大乘佛教的一个特点，随着大乘教而出现了。以上这是第一处可以印证佛教中有无神论原始思想存在的证据。